恩师领任，各位前贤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贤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关闭。好，公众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波罗僧揭谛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娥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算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娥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甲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吴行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执念3遍神鬼怕。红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扣，1扣，再扣，3扣，4扣，5扣，6扣，7扣，8扣，9扣，10扣手。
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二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圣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波罗僧揭谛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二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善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鼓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名媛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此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朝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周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口，1口，再口，3口，4口，5口，6口，7口，8口，9口，10口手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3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尽五蕴乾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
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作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杂镇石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柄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鼓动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渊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就听学人胡说话。听学人胡说话，老算一马念无声。木降下真阿母降下真天咒，念缘分用头，心持念满边星斗都下士。五方美线下空，各方神王来对号。宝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眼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空。红云了道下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黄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瑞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陈黎柳前贤，回向于陈黎柳前贤，恳叩祈求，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
济公活佛，济公活济公佛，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月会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悲主，做主，愿成离流，愿成离六前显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前贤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人生净土中，愿生愿弥勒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变见莲慈开尊容，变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积德不退无上道，菩萨下太白菩萨下言乎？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南尊无当来佛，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生当下生弥勒来下尊佛，生弥勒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的，点完是林任各位谢谢，今天后学继续导入到。